Hello，欢迎收看涛哥测评。那么本次呢，我们给大家来介绍一下这个 DX 圣剑骑士啊，其实也就是山寨版的圣剑驱动器。我们之前不是给大家介绍过很多这种山寨版的腰带吗？今天这个呢，我也是在某购物平台上看到的，只卖45块钱啊！我在想45块钱到底能做成什么样呢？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打开包装来看一下吧。正面这个地方好像是可以撕下来的。哦，可以掀上去，哇！从这里面就可以看到里面玩具的本体了。OK， 那么从包装里取出来之后呢，内容物就是这么多。我们先来看啊，这里面送了一对盖茨跟石王的小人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圣剑驱动器里面要送这个啊。但这个颜色呢，涂的相对来说还可以啊，但这个表的位置不一样啊，这个表的位置错的，或者说它这玩意儿应该是装反了，没有任何声光效果，就是比较劣质的这种小人偶。有一说一啊，这个袋子其实我觉得做的还是挺不错的啊，这个材质啊什么的，摸上去感觉都还挺好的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圣剑驱动器的本体了，可以看到它这边也是用了电镀的零件来制作，然后里面呢就是一个空心的大塑料壳子，和正版的来对比一下。造型上呢是有一点相似的，但是细节呢很明显可以发现是完全不一样的啊。正版的这个花纹会更好看一点，山寨版呢这边就比较简单，而且背面这边的图案，我讲句实在话，我看不出来是什么，而且很明显，山寨版呢是只能够插2本书的啊。那既然说到书了，我们就来看一下书哈。然后这玩具里面给了2本书，造型都是一样的，封面呢都是圣刃的勇气之龙形态，这边按一下就可以打开，里面呢是有一个弹簧的。但这个书本身呢，它并不具备任何声光效果。然后打开后，这里面印的是法爷，然后这边是深渊魂，然后这边是老实人啊。但是这个怎么好像贴到了啊？除此之外呢，这个书啊就这样一个开合机构，并没有任何其他的玩法。那么也可以和正版的来进行一个对比，其实尺寸上是差不多的啊，但是正版的这个 DX 的书呢，细节啊，包括音效什么的都要比这个山寨版的要好多了哈。好，那么下面呢，我们来看剑啊，这个尺寸其实你要说它是个小匕首也没问题，跟正版的这个来进行一个对比。绝对的尺寸上，二者其实差不多的。然后造型上呢，也不能说完全不像啊，但是很多细节还是有不一样。喇叭呢都在背面，然后在这个山寨版里面呢，还附带了另外一个文章。这个文章呢，在造型上其实我觉得就比较像这个流水狮子、流水剑的这个文章了，是吧？然后它们颜色是不一样的。那么我们把这个文章给它放上去，啊，差不多就是这样一个样子。那么山寨版呢，它的电池是装在剑柄这个地方的，需要用2节7号电池来为这个玩具本体进行供电。那么电池装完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玩意儿的一个玩法啊。全身上下我感觉唯一可以触发的按键就是这个扳机键啊，我们来按一下看看。什么鬼？电光超人奈克瑟斯，这是奥特曼串台了吗？我们来听一下正版的音效啊。那如果我们直接把圣剑插到驱动器本体里，会触发什么音效呢？就这样，我的天哪！好吧，我们直接来变身哈，先把这个书给它插上去，插上去之后呢，也不会有任何的音效。哇，这边有点卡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圣剑给它拔出来，拔出来之后有一个联动机构，跟正版一样，但是就不会触发任何音效了啊。你要想触发音效的话呢，你只能在拔出来的一瞬间，我的天哪，就只有这一种音效，这个音效实在是我的妈呀！不行，我们还是来听一下正版的音效，洗洗耳朵吧。
当然，我相信各位肯定都特别好奇，就这个正版和盗版的圣剑驱动器，它们之间是不是能够互相通用呢？我们首先来试一下，把这个盗版的书插到正版的这个驱动器上面，插不上去，卡口不太一样。那么相应的，正版的书呢，如果想插到盗版的驱动器上，也是插不上去的。那如果把盗版的剑插到正版的驱动器里面会怎么样呢？哎呦，居然能插进去啊！那么正版的键是不是也能插到盗版的驱动器里面呢？诶，居然不可以，这什么情况？那不管了，既然山寨版的键能插到正版的驱动器里面，我们就用这个来变身看看吧。来，准备好，变身，変身。OK， 那么以上呢就是这次山寨版圣剑驱动器的开箱了。可以说它的玩法呢真的是让人感觉到太无语了，这个音效也是醉了。虽然说只卖40多块钱，你要什么自行车呢？但是怎么讲，我们喜欢假面骑士，还是推荐大家去支持正版。山寨版呢，看看我的视频就好了，千万不要自己去买啊。